音量，每天满脑的音调还有 flow 是欣赏，却发现更多的努力根本不能同类仿。说你自暴自弃，开始怀疑自己的能力，每天把自己锁在病的房间里封闭，他的装上梦的对话，把回自己的经历，说自己有天能够让父母骄傲的成绩，而现在你却不知道应该如何继续，一个人孤军奋战到底怎么坚持下去？前往的生活和现实总是有个差距，难道真的不舍得自己应该选择放弃？你麻木的眼神又放下了一直写歌词的笔声，曾经那个必要不许一起风范的自己，为什么现在开始怀疑选择自暴自弃？难道你更该这样下去袖手旁观？没有目标的你现在已经变得一切仿佛没了血肉之躯，就像一堆冰的机器。你问自己，难道这样下去吗？自生自灭，不，我要坚持，哪怕生命最后一行。做到天无恙，有天交的回不相识，到底所有人都在模仿，到你眼中的理想。你为了说唱，你就付出你的全部，用自己全部的精力做到100%的融入。即使你知道这条路上究竟有多残酷，但是这就是你想要的，只是被别人说成顽固。你满心相信，不会再向命运低下头，做真实自己，别当被现实捆绑的机甲。就说张开翅膀，追寻自己想要的自由，哪怕只能靠双手，每天混迹在街头，说自己除了说唱已经一无所有，只有一套在设备配备上的几瓶啤酒。别问你这样下去有没有想过以后，你就知道你不会靠说唱将所有。你说你就要这样下去，没有退路，你继续用青春养梦想，那么花我自己所有的积蓄。如果美好就一直向前，别留任何疑虑，证明给所有看这部电影结局一定是喜剧。就这样向前飞吧，黑暗的最后迎来人生曙光，坚持你要做的，就别怕跌倒和受伤。时代的公民，因为到我们只有多问忧伤，所以人脚都告诉我，人老子来自力量。想要的就要牺牲，却发现自己还没有拥有那种力量。于是你开始选择与现实做对抗，开始不断提高歌词的含金量。
为什么现在开始怀疑，选择自暴不弃？难道你不该这样下去双手自闭？没有目标的你现在已经变得一切，仿佛没了血肉，继续就像一堆冰的机器。你问自己，难道这样下去吗？自生自